天，第一天，还没用产品的时候拍的照片，酒糟肌，然后我青春期是满脸痘痘的那种的小孩，擦很多的粉底，然后要盖粉饼，然后要刷那个粉。可是因为我又是油性肌肤，那个毛孔的油一出的那个粉就会掉。其实用第3天，其实就我的皮肤就没有那个敏感的状态。然后第3天走出去，从去洗头发，然后从去吃个面，然后再去医院遇到朋友，他们都甚至说叫我把口罩拿下来。他说你是不是去打医美？我就扯下来给他看。我说我没有打医美，我就是换一个保养品。我才擦3天，我这个皮肤跟着我30-40年了，非常非常困扰。对，所以我用了这3天，我就觉得哇塞，我终于遇到一个保养品是可以就是改善我这个那个酒糟肌过敏跟酒痘肌，而且我的鼻子是以前是粉刺非常多的，我一定要去找美容师清我的粉刺，或是自己贴那什么妙皮贴。我终于用这个产品，从9月8号体验到现在，我没有再去动我的鼻子，不用再去清粉刺，完全没有粉刺。你现在都可以很近距离的看我的鼻子，就是完全干净，非常干净。所以这个产品真的非常非常的厉害。